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我代表普世丰盛生命中心向大家问安。又到每一年的父亲节，做父亲的很高兴吗？做儿女的，你要准备了什么迎接这个父亲节呢？每一年的父亲节都是在六月份。那今天我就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那因为从这个父亲节是引发出来的做父亲的内心的感受，以及你可以更多的了解更爱他，好不好？其实做父亲的有何时候很多时候都有一种成就感，同时有一种无力感。为什么这样做呢？每一个父亲天然在个性上面，我们都是容易以目标为本，甚至有人说男生对结婚生子把这些事情看起来都是一件又一件的 project， 那做完以后就可以把这个案卷盖起来。那女生呢，却是一生的期待，结婚生子只是刚刚把这个案卷打开。难怪夫妻之间彼此的期待那个落差是这么大。先说回来哦，爸爸从结婚生孩子里面表面上已经很有成就了，但是呢在后续的经营上却常常出现一些无力感。比方说在照顾孩子的生活需要上面，就出现这个手足无措的那种情况。男生不是不会的话，就是做得不好吧。那从训练孩子的成长里面自律的发展上面来看哦，很多时候父亲可能是过犹或是就是不及。爸爸可以跟孩子搂在一起嘻嘻哈哈的，但是呢要好好的坐下来跟孩子来说话谈心事，爸爸很多时候到这个时间里面又变成哑巴了，那就把太太气得要死了。这种无力感哦，可能一直在爸爸的心里面，在里面没有人了解。到孩子长大了以后，进到大学搬家外住的时候，爸爸心中有一种无限的惆怅，在脑子里面，在思想中，可能对自己说：“哎呀，如果可以从头来就好了。”另外呢，父亲做爸爸也有期待，也不住的努力。因为做父亲的人，在他们最基本的责任就是什么呢？就是要照顾太太跟孩子们嘛，应该使他们至少衣食无忧吧。但是要达到这个绝对没有绝对的标准的时候，在四周也有从彼此比较而来的那种的压力。做爸爸的只有努力的去工作赚钱，他努力的代价是什么呢？可能是身体的健康、心理的健康和情绪的健康，甚至作为基督徒的爸爸，有时候连属灵的健康也赔了。作为儿女的，应该对父亲的更多的欣赏、更多的体谅。在这个的父亲节，我建议你不用多说什么话。做儿女的，你只要伸出你的手，握着你爸爸的手，说一声：“爸爸，谢谢你。”我保证，他一定会掉眼泪。其实，在爸爸的成长里面，也有很多的挣扎。有时候，我们透过圣经得到好多的提醒。圣经里面讲做父亲的不要惹儿女的气。也是说要好好的妥善的运用神赐给我们的权柄。保罗说这句话的时候是在罗马一种的父权的很厉害的一种的环境里面讲，但是他提醒做父亲的我们要小心一点，不要单单把儿女看作是我们所拥有的一件的物品操这个身上的大权。圣经里面提醒我们，我们不要惹他们的气，意思是说不要把他们带进到一个愤怒的状态，产生一种
不合宜的一种持久性的一种怨恨在里面。做父亲的，我们要懂得自我控制，不要使儿女失去志气，要养育他们成才，帮助他们成长，在神的国里面，在天国里面，他们成为基督的精兵。在圣经里面也说一句，在诗篇127篇第三节说，儿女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既然是产业，就要好好的经营和投资吧，用你的生命来做见证，要言行一致。我们没有一个人是完美的，但我们必须要很真诚，知道自己有没有犯错，犯错以后要怎么承认，是一个真真实实的人，用祷告为儿女来守望。这个世界的魔鬼会用很多不同的诱惑力来引诱我们的儿女，我们求神用他属灵的福气来遮盖我们的儿女的成长。最后诗篇92篇第14节这样讲，他们年老的时候，人要结果子，要满了脂胀而发长发青，这是一种超越的一种的人生观。每一个人都会年老，但是年老以后你怎么样呢？圣经里面就告诉我们，年老的人不要过着一种老少分荣的生活，乃是好像那个树还要结果子，里面还是蛮有生命力，还可以常常发青的那一种。意思是说，在生命里面还是浮浮生威，人要结果充满力量的，影响四周的人，影响下一代，甚至影响下下的一代。愿在这个父亲节的里面，神赐福给我们当中每一个父亲，也帮助每一个做儿女的懂得怎么样欣赏神所赐给你们的父亲。愿神祝福大家。